把无目的用酒精麻痹自己，假装忘记。路过季节更替，树叶落地，颜色满际，没能走回原地，我在做个梦给你，梦见我们相遇，没有话题，满眼笑意。从什么开始，我们之间存在各种问题，不再打电话，一起出门接受女子的抗拒，从每天空闲都在聊天到三三两语，从无话不谈到现根本不知道从何说起，我们都变得越来越暴躁，开始不停的争吵，寻找各种各样的借口，见不自主越来越少，从深夜送